锵锵三人行，今天呢，趁着女嘉宾不在，咱们可以谈谈咱们的老话题啊。什么意思啊？就是我原来提出来的问题啊，为什么这个人类啊，只要听到射性的这个丑闻，大家这个唇边都会浮现出一丝微笑呢？我以为你要说什么严肃的政治课题啊，民族仇恨啊，什么趁着女嘉宾不在，原来是谈这个。我认为这是更严重的问题，这涉及到航空安全的问题。你知道最近香港啊，这个玉照啊、银照啊、艳照啊，哎呀，我没回香港前一阵，我都完全不知道。他们说，哎呀，你真是错过了。说前一阵啊，船封了。香港这个国，你们俩在香港应该熟，我不知道，我前阵我知道，前阵都不在，是他知道，就是香港国泰航空，传出两家，现在国泰航空公司基本上已经承认，男的是这个驾驶员，国泰机师，外籍的，是个老外，女的也很有可能就是空姐，而且听说女的已经辞职了，还是就不知道，这个事情事关什么啊？就是说这个传出来的照片上面显示。这个女的空姐儿在跟这个外籍的机师啊，开飞机的机师啊，就是那个莱文斯基给克林顿干的活儿，就口交嘛。哎，这个咱们在电视上不能多说，这个字也很中性吧。哎，我宁愿说英文，你看英文把它当成一个活儿叫 job 是吧 ？bro job， 这个那是粗话，一个活啊，中性的是 oral sex 啊，对，不是 masturbation 吗？那是自慰，你这方面英文学的还真全、啊，这方面词汇蛮多的，蛮多的。来来来，再来说说看，再来再来，我就要说英文的那个什么了，那个 F 什么了哈，不能说。哎，这个事情我可不是我愿意说会淫会道，而是这个事情闹得很大，闹得非常大，在香港闹得非常大。因为呢，为什么要请大家辨认这张照片？因为网友们说，或者说现在包括香港的议员呢。都在指控，就是说你国航不是你不是国航，国泰，哎呦，国泰航空，简称别害国航，国泰航空，你一定要调查清楚，就是说他们在做这活的时候，到底是不是正在开飞机，而不是打飞机，是不是正在开飞机？如果是的话，那危险太大了。以前美国有一起空难，小型空难，就是原因之一也是跟这个机师啊在机舱里鬼混。有是致死造成，但这个危险性咱不言而喻啊。所以呢，我们为了让大家了解事实，不得不看一看马赛克。对，大家不要欢天喜地，对吧？这香港新闻都报了吗？香港新闻报了，我们做了处理，但是还是能够领略一些风采。我们来看，哎，他们说这是在开飞机的环境，我觉得不像，不大像。你看那个机师穿的衣服，哎，但是这个他们说啊。飞机驾驶员有上了飞机开长途飞行的过程中啊，有换上便装的，这咱就不知道了。你再看下一张，这一张就有问题了，就是这个空姐啊，做出这种撩人的姿态拍照啊，是在哪儿啊？是在驾驶舱，他们有人辨认这个是在飞机上，所以呢，现在这个外籍机师啊已经报警了。他说这个照片是我所持有的，我所拥有的，侵犯个人隐私，当然了，自拍这是涉及到盗用，所以大家要知道这犯罪的，就是说香港警方现在正在调查，就是怀疑有人盗取了他电脑中的这些个照片。可是你看这里边，从这个角度，你盗取他的照片传播，这是犯罪啊。但是呢，从另一方面，为了航空公众安全是吧？对，如果是在执行任务的过程中，就开飞机的过程中。你们俩就算是谈恋爱，你们搞这个，这是绝对违规的。对，因为后来呢，这个我看报纸上是说这个空姐，他们当时的说法就是说这个空姐是应该是这个外籍驾驶员的情侣，就他们是情侣关系，那么正好在一班飞机上，然后就进驾驶舱搞。但问题是，第一，这个环境到底是不是驾驶舱很难说。但反正国泰已经承认了，这个男的是他们的机师，对，这女的也的确是他们空姐。怪不得我现在坐飞机这个气流波动老这么厉害啊！你以为每班都这么搞吗？哎、真是。你看看网上晒出来，人家其实我对国泰航空的空姐印象还是很好的。人家现在空姐们上班呢，都觉得这是很多旅客呀、啊，就用那样的眼神看着我们，眼神都不对了。对，好像当我们都是那样的人，其实不是啊。人家国泰的空姐都是你看。穿的倒是这个制服了，他刚才的那个撩人姿态的那个照片，这是一个是影响国泰空姐，他们待遇非常好的，
他们自己工作不算，他们所有的亲戚全世界飞好像都是一折的机票。没那么厉害，没那么厉害，但是有很低的折扣。但是问题是要知道国泰空姐常有工潮，这是因为呢他们到一定岁数啊就逼着你退，就这是亚洲的文化，跟美洲欧美很不一样，就空服人员到一定岁数就逼你退，这方面很惨。但这个事儿呢，你说会影响空中的这个安全，我当然同意啊，这个非常危险，就是你在驾驶舱开着飞机干这事儿。可是以我所知，现在，除非你是起飞跟降落或者非常时刻，大部分时候这个飞机是自动飞行，都是电脑的。难道自动飞行你就可以这么干吗？你自动飞行，你看到那些驾驶员在里头吃饭啊、睡觉啊、走出走入的嘛，对不对？对，而且可能那个驾驶员技术高，淡定，对不对？淡定，一边开一边这个单手搞定的。别做梦，我查过了，这个是绝对违。这个你知道吗？高空性爱都不算违规。但是你植物人员啊，你弄这个，这肯定是违规的，你知道吧？以前国泰就处理过这个事儿，曾经有过性骚扰的，就是这个机师啊，在开飞机的时候，一边开一边把手插到这个空姐这个衣服里去了，最后空姐投诉，他也是要处理的。他这个时候说：“你别反抗哦，否则全机的生命安危都在你手上了。”为了全机人民的，那个人就是为了全机的安全就牺牲了。没错，没错。但是反过来讲，你如果说这个在职务之中做这事是违规的话。你比如说像很多那种色情电影，像很多人的幻想那种，如果空姐是躲在厕所里头跟人搞，或者是怎么样，那种情况呢？你只要上班，影响安全，上班期间就不能干这个，肯定不能。闻到这事儿你都不知道吗？我知道了，现在。难道说我们公司你上班的时候你可以这么做吗？好像也没说不行，好像没说不行吧？肯定不行，在吸烟的那个地方。肯定，这个应该是不行。你就说克林顿，他那个是在办公室里啊，对，那可以的吗？但是人家可以，人家更多的质疑是他的身份，而不是他这个场合。人家主要是他的身份。难道他下班了就行了吗？他到情人旅馆可以吗？也不可以，对，对不对？主要是克林顿不可以吗？还有他们的关系是真的不可以吗？当然不可以，因为克林顿要是跟一个人到情人旅馆，做这个事不可以吗？当然不可以啊，因为那个是他的这个实习生啊，你们有职务关系啊。另外你是已婚男人呐、啊，这两层道德上你是已婚男人，而且你是总统，你要树立一个道德的形象，这是一个不可以。第二，你下面实习生是你下面的工作人员，那个理论上就像大学的校长跟或者是公司的老板跟下面的职员一样，因为这个有职业关系，所以这性骚扰的定义，权利问题，性骚扰的定义之一就是两个人之间有权利关系。哎，你知道他们美国电台里的主持人都讲什么笑话？说是这个克林顿的内裤，克林顿的内裤是干什么用的？你们知道吗？给膝盖保暖。克林顿那个，哎，但是你知道最近啊，杰奎琳，哎，我有俩总统，我老联系起来，就是肯尼迪总统和克林顿总统。讲实在话，是英明有才，长得比较好看，都是英明有才，而且克林顿实现财政盈余啊，这在美国历史上破天荒。莱文斯基最近发表声明了，说克林顿是他干爹。真的吗？哎，最近干爹。这太中国了，这是 Sugar Daddy 吗？这什么干爹？然后这个，这是干女儿的 job 吗？这是干女儿的 job 吗？然后这个第一个字呢，也可以读第一声，也可以读第四声。对，然后你知道这个最近杰奎琳的一些秘密录音，听说要面试了。对，杰奎琳就是肯尼迪总统的、老婆嘛，那个漂亮老婆嘛。老婆，她这个里面透露出来，哎。这俩总统，你的都是英明英俊有才吧？干的事儿都一样。她老公肯尼迪也跟白宫19岁的女实习生，有一腿。其实她老公，她老公是搞得有名的了，只不过那时候狗仔啊或什么没有现在那么发达。另外那个时候是一个嬉皮以后是一个社会比较开放，就60年代是个革命年代，对，大家觉得那个时候是避孕套发明了，艾滋还没有出现。对，这是人类社会上一个非常黄金的时候。你知道避孕套出54年避孕套出现以后，使人类的全人类的性生活，尤其西方社会发生了一个质的变化，然后直到艾滋病再出现，
上帝的警告又来了。所以现在艾滋病出现以后，就是国际上都是保守主义思潮，克林顿生不逢时，对，碰到保守主义。而且这个，但说回来，这个 Jacqueline 呢，她那个录音里面，我觉得最猛的还不是说她老公，而是说她老公去搞嘛。那既然如此，她也搞。没错，没错，她也跟多位好莱坞影星，对，有这个什么广告，锵锵三人行，广告之后见。所以我经常发现，这个我们生活在一个就是说是一日千里的时代也好，就我就像一张白纸，很多事情啊都需要重新开始的细细的辨析，它对还是不对，过去都没出现过，就没聊过。你比如就说这个技师在什么样的情况下可以做这样的这个行为，包括克林顿他在什么样的情况下他能干还是不能干这个东西。哎，我最近再给你举一个例子，你看我的本能的反应呢是觉得这个干部啊挺冤的。干部对，不是干爹啊，干部就是挺冤的。就是说呢，有一个我看到的报道是这样啊，有一个女网友啊在网上晒自己胸部的照片，拿着胸部照片上，然后呢成都青羊区教育局党委办主任看了这个照片啊，这不跟帖吗，就写了一句白嫩华喜欢。然后呢这个女网友呢又说，哎，你可是加微字的官博哟，就是什么加微的那个官博，就是你是个官员，正式身份，对，你说这话干嘛。结果这个东西是登照片的这个女网友自己说的。哦，对啊，嗯。然后呢这个网友呢，蛇出洞，网友就把这个截屏了，夸着疯传，这一传好，人家政府一调查是吧，党委办书记免职调离。这个我觉得有点冤吧，就是也没有太伤天害理，也没有说你把你胸部给我看，嗯，好，我说白嫩滑喜欢，我免职了。对啊，他也只是表达欣赏嘛，你自己拿出来公开嘛。这个就是朱元璋当时的这个做法。这怎么跟朱元璋有什么关系？朱元璋当初你说他们是国立大妓院嘛，秦淮河边都是国家办，嗯，但是公务员不能去，他就有规定。对，大家就意思说，你今天作为一个普通人呢，你在那里站人家没关系，但是你是个官员身份，你站那就是五讲四美，有提倡社会文明的这个嫌疑啊。所以呢，你至少要站，你也把你这个身份引掉，否则的话影响。但是假如说这个女网友她不是登自己的双乳的照片，她是登着自己的样子，比如说样子很漂亮，我也说，那问题就不大。对，那这样子行吗？那问题应该可以吧？好一些，这样行吗？好一些，这样就行了吧？哎，好一些。所以我觉得这好像有点说不通，就是他这个不还是很模糊啊，这个东西还是性的禁忌嘛？啊，那就刚才那个照片，他们在做那会儿，要是他们在握手，或者甚至他们在 kiss， 事情都不会引起这么大。对，但是我是觉得这个官员也不要紧，像这种小事儿离职这种事儿多得很，过两年又出来能够做个铁路局局长。对，而且可能去调到别的局去了。对，没错没错。而且就说明了他是有人性的这一面。对，只不过在不合适的时候露了出来，是吧？他有深入敌后的经验，也许将来。我最近看到一个局，我上海宛平路啊，是一个高干住的地方，是领导都在。是啊，我车子开过，看到有个局叫腐败局，我搞不懂了，我特地兜了一圈重新再看，很大的牌子啊，原来它的全名是上海市预防腐败局，专搞腐败。这个很奇怪，但是你们想过没有这么一个局？我都没想过，这个简称叫预腐局啊。对不对？有预先腐败局，真的有这么一个局啊！我估计郭美美他们就是从这里训练出来的，就一路像包括这个干部将来就有前途。但是啊，这个事情啊，再次证明了我的研究啊，我真是我现在发现呢，就是这个人类历史上啊，性真的是头等大事。嗯，就是这个性这件事情啊，或者男欢女爱，或者就是性这件事情，惊天动地。它是上彻天地的事情。为什么？因为我过去就以为中国保守，后来我发现不是。嗯，性这件事情啊，你发现没有，就是色字头上一把刀。嗯，我现在觉得观察了这么多的事情，不管是东方还是西方，你是开放如法国，你还是这个干嘛保守如中国还是日本，对吧？凡是这个性，你就发现嘛，玩大了玩狠了
就招事儿。我现在真的是慢慢有点相信这个中国人这个色字头上真是一把刀。你就看，哎，西门庆，当然西门庆是属于求仁得仁，最后也是马上疯啊，就死在你玩什么，你玩大了，你玩得太爽了，你最后就栽在这事儿上。你美国怎么样，法国怎么样，潘驴邓小闲，对，意大利最开放了，贝鲁斯科尼又怎么样，他还是出事儿啊，他还是你看这种事儿，而且这种东西比什么都招引，但是人性，这是人性，所以前赴后继，所以前赴没办法的。像刚才那个镜头，我不知道人家吃午饭的时候看了什么一个感受。我记得我们现在从人类学的角度来讲啊，有一年张贤亮写了个小说叫《男人的一半是女人》，一度以性的题材引起争议。香港有一个算命的叫林真，你不知道，就是每年买这个，我知道，就当时就请张贤亮请我们去到他家里看一些世界上很奇奇怪怪的这一类的片子。我记得张贤亮当时就讲过一句话，他就说我们西北的女的不做这个，就是刚才那活儿啊，他说他们觉得这个不做，他坚决不做的。那个这个就是引起我非常奇怪，我就在想，是世界上我们讲普遍价值不骗人类，是不是有些地域有些文化就使得人类的性的一些行为一些态度就会根本性的不一样呢？我还有再一个疑问，我到现在都没解出来。我曾经在江西插队哈，那个时候放了一个电影叫《列宁在1918》，一开始的时候那个瓦西里跟他太太有一个 kiss 接吻的镜头，对，电影放映员就把电影关掉，就跟大家说他们是两公婆。可是第二天全村的人就在下地的时候在议论这个姿势，就是男女的 kiss 这个事情，他们给他起了个外号叫搞西洋，哦，接吻，哎，叫搞西洋。以后我们有同学有知青在房间里 kiss，小孩一大堆，看了以后就传，全村就在传，说小李跟小王搞西洋，搞西洋。但你明白我的，我的困惑是，那因为那个地方的人口增长非常快，差不多每个妇女两年就生一个孩子，就是此起彼伏的，生殖率非常高。难道这一个地区这一个时期的人都不接吻的吗？他只有直接的性行为吗？我这个问题到现在都没解出来，我就觉得这人类的性真的有这么大的区别吗？搞西洋这事儿到底是天生就会，还是说一定的文化？锵锵三人行，广告之后见。搞西洋搞不搞西洋？不过我是觉得这种各种的性的体位啊、姿态啊，他们的出现或者是被禁止啊，都是有文化关系的。比如说有一个时期自慰，就你今天嗅了一口那个英文 masturbation 啊，它是一个是犯罪的。甚至有一段时间，比如说英国一些名校学生呢、像伊顿公学，那很有名的学校，对不对？对。他那个学校为了想方设法不让这些男孩子自慰，甚至让他们干嘛？你知道，招妓女。就宁愿他去跟妓女搞，也不要自慰，伤身体。对，认为这是没有生产力。跟生产有关系。对，他们认为自慰是对精液的浪费啊，对，是对上帝给你的天赋的浪费。董桥写过一个很有名的散文叫《人到中年》，里边就讲到中年就是一个精子，他在里边等着，突然大家都往外冲，他也跟着冲，冲到半路他突然停下来说别去了，他在自慰。对，中年人对于政治运动就是这样，他看得很穿啊，出去了也是被浪费掉的。对，所以不如站在边上做逍遥派吧。他对运动已经看穿了。哎，所以你看到真是每个时代不同的文化是有不同的一个限定。但是问题是，接吻应该是很人类的东西。对，因为对我也觉得，一般的灵长类学家认为，人类跟灵长类其他我们灵长类的这些同伙们的区别之一就在于我们性交的方式不一样。比如说，我们懂得正面性交，对不对？对，正面性交其中一个必须发生的一个动作或者随带而来的动作就是接吻，亲嘴儿，是吧？对，亲嘴儿。但是呢，他们说这个猴啊，这个黑猩猩啊，什么大猩猩，就发现呢，存在人类所有的性行为方式。什么肛交、同性恋呐、或者是什么，包括自慰啊，都他们常自慰，双飞啊，双飞啊，双飞啊，哎，就说
但是这个事儿你说的对，的确啊，它又是很文化的。嗯，我觉得有一点啊，你说是文化的起源，你说是不是天生会亲嘴，我不知道，可是我知道很多中国青年接吻是学的，原来不知道，原来不知道，是学了才知道。这个这张爱玲也说过，她说大部分的人是先在电影里看到接吻，然后再自己再接吻。我尤其我们今天这个世界，媒体影像这么泛滥啊，我们大部分人干任何事都是首先在影像学到，没错。所以为什么我常说以前香港年轻人，像我那两代两三代年轻人，小时候看日男孩看日本 AV 长大，范导爱，他们全都范导爱学。所以呢，他们呢总会莫名其妙的以为天下所有的女孩都该像范导爱那样子来。好家伙，然后竞技体育啊，对，那东西。然后呢，就是所以性爱的普世价值观不一定好。所以就空姐嘛，苍井空嘛。苍井，但说回来，那个空姐啊，我是觉得那个照片，因为后面还有很多网上传一些版本是没有打这个格子嘛，跟电视新闻不一样。我觉得那女孩好惨，你觉不觉得？太惨了，太惨了。就是，虽然大家都拿这个事儿当笑话来谈，怎么样来看，但是我真的觉得那个是一个，这是盗窃人家照片的行为。这个她本身是受害者，而且女性主义的批评呢，一直把这一类的行为作为一个男性欺负女性的一个符号。实实在在的，接着下来为您播出《珍宝总动员》。